无念、无想、无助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，彻底觉醒不空过此生。在禅堂里面七天，可能每个人都能有一股勇气，都能打起精神来与自己的无名烦恼习气拼搏。一旦离开了禅堂，回到了世俗生活中，又抵挡不住种种的诱惑，一切习气毛病又固态复萌。所以不管是在禅堂内还是在禅堂外，是在家庭还是在寺院，我们都应保持一颗精进的心，不要懈怠。人的生命很有限，人的生死问题很严峻，迷惑的问题很严峻，不趁我们还有精力的时候来解决这个大问题，更待何时呢？因此接受了佛法，信仰了佛法，并且程度不同地理解了佛法，那就要很好地珍惜这种法缘。要向佛陀学习，向诸大菩萨学习，向历代祖师学习，他们都解决了人生的大问题。我们是在学佛，我们也要像他们一样，在人生亘古的迷惑上求得一个彻底的解决，彻底的觉醒，这样才不空过此生。我们七日禅修进行了五天，名字叫做禅修，但实际上没有讲到禅是什么，要怎样进行禅修。我想禅就是这样，禅修就是这样，如果还要画蛇添足地讲什么是禅，那已经不是禅了。六祖大师告诉我们，学习禅宗首先要明白禅究竟是什么。六祖大师在《六祖坛经》里面说过这样一段话：我此法门从上以来，先立无念为宗，无相为体，无住为本。这是《六祖坛经》的原话。我此法门指的是什么法门呢？就是禅宗的顿教法门。顿教法门离名离相，不立文字，直指人心，见性成佛。所以说先立无念为宗。明明坐在这里，念头像潮水一般，一波接一波的起灭不停，怎么能够做到无念呢？无相为体，我们满眼的青黄赤白，形形色色都是相，万象森罗，山河大地，无不是相，怎么能够做到无相呢？无住为本，无住的意思是什么呢？一切法千流不息，一切法在迁流，时间空间在变换，所以都不可定位。既然不可定位，那么一切法都没有住相。而实际上，在我们迷惑众生的印象当中，看到世间一切事物虽有迁流，但是从印象上觉得万事万物至少有相对的稳定，相对的保持一段时间的住相。事物存在的状态有四相：生、住、意、灭。一切事物有出生的相状，有住持的相状，有变异的相状，有坏灭的相状，四相宛然，怎么能说一切都是无住呢？一切事物迁流不息，六祖大师的精神。六祖大师顿悟禅的核心就是三无：无念、无相、无住。三无的思想是指导我们断惑破执的根本，是指导我们直接证入真理的钥匙，是打开我们每一个人自家宝藏的钥匙。第一，无念。念就是概念，也就是名言。名言表述的是一切具体的事物，同一个具体事物可以用多种名言来表达。究竟哪一个名言能够把这件事物表述清楚呢？我们能否从名言上看到事物的本质呢？亲证一切法的实相呢？不能，因为名言概念和事物本身有十万八千里的距离。名言是随着时间、地点、人物的不同而安立的，不是事物本身。要认识事物本身，一定要离开名言，透过名言，
不要在文字上兜圈子。认识事物的实相是要通过不立文字，心见本来。所以六祖大师的顿教法门先立无念为宗旨。第二，无相。具体的事物有名有相，名相只能是引导人们去接触事物本身，名相并不是那件事物。而且由于主客观条件的改变，相也会有歪曲错误的反应，所以要离相，要离名。第三，无住。住实际上首先是把一切事物看作是静止的、不变的、永恒的，那就是住。一切事物是不是如此呢？不是的，一切事物是瞬息万变、千流不息的。孔子对颜回说，交臂之间，时间极短的一瞬间，我孔子已经不是原来的孔子，你颜回也不是原来的颜回。孔子深刻地认识到诸法无住的实相，交臂之间心心不已，认识到无念、无相、无住，对于我们破无明、断烦恼、除二障、显真理来说，就是最锐利的思想武器。我们之所以有迷惑，就是从名相而来，就是从一切法常住不变的执着而来。实际上，事物本身、实相本身是离相离名的。我们的意识面对这个世界，就像流水一样不断的翻腾，种种妄想分别，对于离相离名的真理实相不了解，这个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就要有甚深的智慧、无上的般若，来觉照，来观照。临济禅师有一首偈子，这首偈子说，临流不止问如何。我们面对这个意识之流，妄想翻腾，一下都不停止，怎么办呢？真照无边说似他，在这里读成托。真照就是大智慧，能量极大，能量无边的大智慧。也就是说，临流不止怎么办呢？我告诉你一个办法，要用能量极大的智慧来觉照，除此之外没有其他的办法。为什么会临流不止呢？因为迷惑的人不懂得实相是离相离名的。离相离名人不禀，把握不住这个离相离名的实相，所以要用般若来观照。最后一句吹毛用了即虚魔，这一句是乘第二句而来。真照好比一把能断秋毫之末的锋利的宝剑，像这么锋利的宝剑用完了之后不能就这样收起来，还要继续磨砺，使它永保锋利。佛来佛斩，佛来佛斩，离一切相，才能见到实相。我们在此静坐修禅，仅仅是修行的起步，一切都还在名相当中兜圈子，都还在语言文字上面兜圈子。对于离相离名的真如实相，我们还摸不着边。所以我们要从基础做起，要从净化三业做起，要脚踏实地地解决我们人生亘古以来的这场大梦。这样我们才能逐步进入到禅修禅悟的实际阶段。因为禅最终的目标是要开悟，禅以悟为本，禅的灵魂在开悟，人的转变，人的超凡入圣的关键也在开悟。一切没有想到要开悟的人，学佛就等于是枉费劳神。学佛，佛者觉也，就是要学习佛陀的觉悟。大家这样一听，很多老人就灰心了，我都七八十岁了，怎么开得了悟呢？你不要着急，只要心心念念真正在学佛，你就是开悟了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你心心念念在学佛，心心念念按照佛的要求在做，按照佛的模样在做，那你就是一个开悟的人。可惜要做到这一点，千难万难。所以无论年老的人也好，年轻的人也好，不要把开悟当作是一个遥远的目标。迷闻经类劫，悟则刹那间。迷悟也就是在一念之间。
七八十岁的人有份，年轻的人更有份。